今日张杰更新动态，为张学友送上生日祝福，并配文称：从您手中接过奖杯，从您歌中学过歌技，从您生活中学会平衡，从您口中渴望更多肯定，您就是不老的传说，我们的歌神，生日快乐。此微博一曝光，网友纷纷留言点赞称：生日快乐啊，你居然还记得，哥哥你太好了吧，歌神生日快乐，谢谢对杰哥的肯定，我的歌神生日快乐，哇哦，偶像的偶像的生日快乐哦，要继续唱歌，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